欢迎来到频道 Daily Star News， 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袁炳炎在这个阶段开始损失资源了，看到具体的资源损失，就觉得不值得了。袁炳炎这段时间在娱乐圈的口碑和影响力并不好，毕竟他涉及到偷税漏税。无论如何，这对袁炳炎来说是一个教训，对自己公司的监督和管理不当。作为一个演员，这件事对袁炳炎的打击相当大，远远超出了他的预期，即使他幸运地保住了自己的演艺事业。具体表现是，影视资源处于流失状态，接触过的影视作品都放弃了袁炳炎，转向其他女演员。袁炳炎失去郭敬明作品中的女主角，郭敬明的导演梦一直在延续。早年，他凭借导演的电影《小时代》系列、《悲伤逆流成河》等作品，让自己有了充分的存在感。近2年来，因为抄袭事件，我一直很低调，完全下定决心走到幕后，努力成为一名专职导演。目前，郭敬明正在积极筹备《云之羽》的拍摄工作，并一直在寻找合适的男女主角。只要男女主角选对了，就成功了一半。于是，郭敬明最初把目光投向了袁炳炎，积极与他联系，想把他敲定为女主角。不得不说，郭敬明的眼光真的很好。其他的不说，袁炳炎的古装表演确实不错，有灵气，有演技，有气质，完全可以驾驭云中飞的女主角。但是，袁炳炎最近出了这样的事，有商业头脑的郭敬明自然要放弃与袁炳炎的接触。作为一个导演，我希望自己的作品能够得到认可，不要被里面的主角牵连。比如柯震东，郭敬明用《小时代》捧红了他，谁知电影还没拍完，他就戏低了。结果第4部《小时代》的票房创下新低，损失比较大。郭敬明自然不希望历史重演，于是对袁炳炎持风险态度，毅然放弃了原来的想法。袁炳炎失去影视资源是很可惜的，但也不是什么大事。郭敬明的名声不好，即使袁炳炎不配合也不行。郭敬明之前就陷入了抄袭风波，时隔多年，他终于道歉了，这导致口碑迅速下滑。他成了导演圈里的高危导演，作家圈里的高危作家，艺术家圈里的高危艺术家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郭敬明的作品不会受到观众的青睐。你觉得一个抄袭的作家能导演出什么好作品？同时认为为什么要为自己的导演作品买单？而且说实话，郭敬明这些年的阻力也不小，一时半会也修不好。袁炳炎真的和郭敬明合作了，不见他也是一件好事。即使他不偷税漏税，他的名声也会下降。业界对与郭敬明合作的演员普遍有负面过滤，认为这些演员没有底线，演技上不了台面。比如已经退圈的牟伦，与郭敬明合作了电影《清雅集》，却因为抄袭事件而被迫下线，这让牟伦的第1部电影成了废品。辛辛苦苦拍了几个月，也是徒劳无功，被当时很多人耻笑。因此，某伦的电影发展不尽人意，一时间找不到好的路线。袁炳炎的情况也是如此。在这个阶段，他的名声不好。当他与名声不好的郭敬明合作时，他就真的被绑在了阿 Q 身上。这时，郭敬明就会说：“我不知道。”即使郭敬明不放弃袁炳炎，袁炳炎也应该三思。袁炳炎失去郭敬明的资源，只是一个开始。今后影视圈的资源不主动找袁炳炎，继续发展下去也是不小的障碍。